嗨，大家好，欢迎收看这期的 GG 休斯顿房评。如果您在休斯顿想置业，或者是您在休斯顿有物业想卖出，包括住宅地产、商业地产、农场、林场、牧场、公寓、写字楼、酒店等等等等，都可以联系 GG 休斯顿地产团队。我是 GG， 我们现在进入今天的看房主题喽。今天我们看的这个房子是一套高尔夫球场社区，这个房子是位于休斯顿的 Kitty 这个区域的，所以我们现在就进来房子这边看一下这个房子是什么感觉。一进门之后呢，先是这样一个比较高挑的一个客厅，这样一个门廊，然后还是分左右两边，左手边呢就是非常正式的一个主餐厅，就这样子的一个感觉。然后主餐厅的旁边，也就是右手边，就是一个书房，双开门的一个书房。往里走，右手边，这边是半个洗手间，客人用的那种半个洗手间。然后洗手间的旁边这个门呢，就是车库。我们从这边出来，我们现在再往里走，就到了客厅的位置了。现在我们就到了客厅的位置，整个房子将近3500尺，所以整个的面积还是很大的。从窗户这边看过来，整个客厅就是这种感觉。然后客厅的旁边呢是厨房，厨房的台面啊、橱柜啊都是有翻新过的，所以整体的感觉还是比较新的，并且比较宽敞，是三岛台的。我们先来看一下这边，然后比较大的这种池子，金属部件都很干净，这些保养的都非常好。然后从那边就是 dining room， 这边呢是有一个备餐台，它这个备餐台主人也稍微装饰了一下，所以感觉上还是很小清新的。毕竟这个房子是一个37万左右区间的。备餐台的旁边是带窗户的洗衣房。好，我们继续看这个非常漂亮的一个厨房。它这个厨房的台面什么的都是刚换的，所以主人还把一块切割好的大理石摆在这儿呢，就是这样子一个大理石。然后它的这个灶台都是比较新的。上面呢是烟道，你也可以装中式抽烟机。然后它这个瓷砖的这块墙也是刚换的，所以基本上比较需要翻新的地方它是做了的。这就是整个厨房，厨房的旁边呢就是早餐厅，早餐厅很大，然后两个窗户都被纱窗遮起来了，因为这样隐秘性好一点。这个房子后院是高尔夫球场，但是这是高尔夫球场当中隐秘性最好的一套，因为它旁边后边种了很多树，正好就把这个整个院子给包起来了。然后我们再往里走呢，就到了漂亮的主卧了。主卧这边有个飘窗，整个是落地式的飘窗，直接可以看到外面的高尔夫球场。但是它外面有花啊，有树啊，所以从外面其实很难看到里面，所以这一点上来看，它的隐秘性是非常好的。主卧很大，这个床是 king 的床，然后还显得就有这么大的空间。然后主卧是地毯的，地毯的状态很干净。往里走呢，就到了比较漂亮的主人用的洗手间，这洗手间是很宽的，因为它面积比较大，所以比较宽。然后这边有一个洗手台，再往这边走，另外一个洗手台，还有这个化妆台。然后化妆台的旁边呢，是打开门是一个储藏室，可以储藏一些东西。另外一面就是马桶、淋浴间，还有这个浴缸、马桶间，然
然后旁边的淋浴间保养得很好，然后玻璃啊都很干净，里面没有这个污渍，但是呢底下的边边角角是有一点这种叫什么，就是 mulch， 有点霉的，因为淋浴间用长了嘛，多多少少都会有一点，这个倒不是什么大的问题。然后这边呢就是浴缸，再往里走就是主人用的洗水，这个衣帽间，衣帽间是蛮大的，这边一大块，然后另外一边还有比较大的空间，整个构成了这样的一个衣帽间，就还是蛮大的一个衣帽间。这就是一楼的一个构造。好了，现在让我们去二楼看看吧。现在我们就到了二楼，二楼都是地毯的，地毯是没有新换的，但保养的还是挺不错的，比较干净。然后到了二楼之后呢，我们先看看这三个房间分别是什么。我们先去这第一个房间，第一个房间是一个卧室，这个房子一共是五个卧室，所以它二楼有四个卧室，一楼有一个主卧。那这个卧室背景墙是主人自己画的，还蛮小清新风的，然后是这样子一个电梯。卧室的旁边呢是一个洗手间，也就是两个卧室共用一个洗手间，这样子一个洗手间。然后淋浴间这边呢就在这儿，那它上面是带窗户的，所以整个洗手间都是很明亮的。然后另外一边呢就是第二个卧室，两个卧室共用洗手间。然后我们再去另外一面看一下，它二楼的房间规制的蛮规整的，两个房间共用一个洗手间，这样子的一个搭配。再往这边走呢，就是我们看到的楼上第三个卧室，整个房子的第四个卧室。然后出来有一个给女主人工作用的一个案台，然后旁边呢就是一个 game room。然后再往旁边走就可以看得到一个洗手间，这个洗手间没有窗户，然后洗手间是没有翻新的，不过保养的还是不错的，这样子的一个感觉。好，这个洗手间的旁边有一个另外一个卧室，这个卧室相对小一点，但是非常明亮，就这样的一个感觉。其实这个房子非常大的亮点就在于它的高尔夫球场，这是一个 game room。 好了，这就是我们看到的二楼的一个感觉。现在我们去院子看一下了，看看院子。好，现在我们就去院子看看。出来就是这个房子院子，这个房子院子不是很大，但后院是高尔夫球场，所以延伸感还是蛮好的。然后最重要的就是这个房子院子几乎不用割草，有几棵大树，然后有一个这样的 patio。 嗨， 有人在打高尔夫，然后这边有一个吊床。你走过来看看，这样的感觉，安静，大树 ，Kitty， 离中国人生活比较方便，这就是这几个房子的特点。好了，这就是我们今天看的房子。现在让我们看一下这个房子位于休斯顿的什么位置吧。我们今天看的这个房子在休斯顿南 Kitty 一个高尔夫球场小区，就是在这个位置，它的后院就是高尔夫球场。我们可以大概看一下它的位置是在这个地方的，然后它离一个个大的商场是非常近。我们现在可以放大一点看看它离各个地方是什么样的距离，比如说
这边就是 Kitty Mills， 一个非常大的商场，然后这边就是 Costco， 这边就是亚洲城，所以它几乎是离所有的地方都非常近，基本上在十分钟左右覆盖了所有你平常生活中想要去的一些位置。然后我们再看一下中国城在哪里，中国城就是在8号和59号交叉口的这个位置，所以它是在这个地方的。那中国城到今天看的这个房子位置基本上是30分钟左右。我们可以从地图上来看一下这个位置到各个地方的时间到底是怎么来看的。我们现在看一下它到中国城的位置，到中国城基本上是29分钟或者30分钟左右的样子。然后我们可以再看一下这个地方到亚洲城是什么距离，就像刚才我画出来的亚洲城的位置，基本上就是在十分钟左右到亚洲城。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地方再到比如说比较大的医院也是很近的，到这个德州妇女儿童医院基本上就是18分钟的距离，所以这个位置是非常好的一个位置。如果您对这样的房子感兴趣，欢迎联系 Gigi 休斯顿地产团队。我是 Gigi， 我们下期再见啦，拜拜。